我今天下了一点小雨，我冒着雨，穿着雨衣去了一下熊猫外卖的平台啊，不是，熊猫办公室，去问了一下我当时的情况。消息还可以吧，我现在给我的朋友阿涵打个电话，跟他说一下情况。哎，阿涵，你是在外面还是在家里啊？呀，家里怎么去外面？我刚才听你的话，出去了。我穿着雨衣去了一下那个，熊猫的那个办公室，问他我说我的情况怎么样，到底是那个级别有多低？他说你的级别非常的低，就是差不多是快倒数第2个级别了。他就做一个比方，他说现在人家级别有的是3楼，有的是2楼，有的是1楼，你现在就是地下室 basement。他说我现在是 basement 的，你知道吗？那时候我说是decline太多是？他好多原因的，有 decline 的，还有什么那个送单迟到的，加在一起。我说你能不能人为的帮我干预一下，帮我调一下？他说我没办法给你调，我现在调了之后很容易给你把这个参数搞乱了。他实际上他人工是可以调一调，但是呢他不愿意调，是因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现在的情况就是说，因为我之前有过那个拒单比较多啊，还有那个就是 decline 比较多，还有一个就是说送单的时候那个延迟嘛，就是没有准时送单嘛。这2个因素影响都有影响，包括我现在最近都有影响。他说你这1个月的话，基本上都会有影响。他说他建议我，他说你最好这1个月就停掉算了。你停掉的话，第2个月刚好，如果是说你昨天是星期一嘛，他说你下个月的这个时候，星期一的时候你再开，你停1个月之后，它全部都归零了。他说它归零的话，他就如果你再过了1个月之后再的话，他就会按正常的来给你派单。因为他现在因为你的级别太低了，因为比方说你同样的有几个外卖仔在那个同一个地方去等单，那么他首先会给3楼的，给完3楼的再给2楼的，给完2楼再给1楼的，给完1楼的，最后没有办法了，他才会给地下室的给我。所以说，如果你你等1个月之后你不用上线，他说这样说，我说的是一定会这样的吗？他说没问题的。因为他全部洗掉它了。对，把前面的以前的那个全部洗掉了，重新来过。